还是真夫妻甜啊！近日，谢娜在个人社交账号上晒出视频和照片，并配文表示：“杰哥，请问你正在鸟巢开运动会吗？”还艾特了张杰。画面中，张杰在北京鸟巢演唱会现场用力奔跑，速度快得惊人，126米的舞台上跑出了残影，还有各种跳高动作，向上向下，双脚腾空起飞，各种姿势都有。难怪被老婆问是不是在开运动会了，这很难不联想在一起。张杰也在评论区回复道：“啊，你不在这几天，我最跳赞。”语气也是透露着亲密和撒娇啊，夫妻俩也太甜了吧！最近谢娜也是陪着父母现身老家四川中江，所以缺席了张杰的演唱会。就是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，我真的是因为开始喜欢他唱歌啊，他就是一个很单纯的爱唱歌的人。从我们在一起之后，我觉得他因为我们这段感情，其实不只是说接受我的优点缺点，我觉得他还会接受很多我觉得他不应该去接受的委屈，因为我。